云游四海，旅途寻梦家，带你游遍山川湖海。大家好，我们是夫妻房车记。今天呢，我们是在成都的阳光小院这边啊。昨天3个小时开过来的，到了之后天蒙蒙黑。这边生意还挺好的，它这个进去的这个角啊太小了，所以说我们昨天是把车停到他们门口，在这边睡了。昨天晚上过来的时候就开始下雨啊，然后今天依然还在下雨，这个雨是不会停了，感觉啊。现在这边超级冷，只有10几度。然后我去让他们过来帮我看看车。好，我们现在插上试电了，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，看一下哪个空开是管空调的。应该是这个，应该是这个。啊，就是开。后背往上一下这样，再往后往上再往。这个线找不到，还有点线。哦，这儿，我记得这儿的，哦，这儿写字的。好，我去把那个电拔了，220。OK， 已经弄好了。这个是恒定的，调不了温度，调不了温度。现在用的是风速，多少瓦？1000瓦，还好嘛？没有那么高啊，没有那么高。一开始还以为这个空调是1800的，我一直以为1800的。1000瓦还好。啊，这边是最大，现在是，然后直冷是最冷，现在900多瓦，那就好，还好，太大了，还好了。我们现在这个电池可以用这个了。如果说是1000瓦的话，那我们这个可以吹个4、5个小时没问题，就不把电吹完的情况下，吹4、5个小时都没问题。还是可以的，应该早就应该搞了。当时就听云哥建议我不要接这个线，导致我到处试那个空调，一直各种的想去重新搞一个空调，那不就花冤枉钱了吗？所以说这个搞的好，现在终于是 OK 了。那我们这次新疆行的话就会舒服很多了。冷的话有采暖啊，热的话有空调。看这边现在车超多啊，都停满了。我们现在只能停到中间这个溜，去溜个浪了。没想到那么快啊！一开始问那个潘师傅的时候，他说这个可能会有点难搞，找线搞什么的，但实际弄下来的话还是挺快的。整个弄下来半个小时，搞定了。然后这个空调啊，没有想象的这么的高，这个是我们万万没有想到的。还好啊，就是好多朋友都在劝我说是要不要换个空调，搞个什么变频的节能一点的。对，我看他们那个装的那种变频的，它在变的时候最低也都有800瓦，我这个恒定1000瓦，然后还可以啊，我还能接受啊。关键是我们这个空调的制冷量是非常的舒服的。像再热的天，我们在里边开的空调一点都不热，所以说没有想到这个空调带给我们这么大的惊喜。1000瓦，现在我们这个电池满电的情况下，就是给它耗到
完，那我们是可以开6到7个小时，这是理论值。觉得这个时间还是可以的，我还是挺能接受的。其实我们开空调的主要目的呢，并不是说是要长时间去开它，或者是晚上睡觉的时候开它。主要是我们比如说要出去吃个饭啊，逛个超市啊，然后或者是去个什么地方不能带狗狗，但是附近又没有办法充电的地方啊，那我们就完全可以去这个用这个空调。这次过来呢，这边又多了好多贝驼，然后这个地方又划出来一块租给别人了，那是别人的小院儿。成都这边很流行搞这个啊，就自己租块院子，然后就把房车停到里边。最开始的也是这边在弄，就是在那里边有一个 VIP 的，也是租这种小院。哎，谢谢了，潘师傅。这是我的御用的那个搞电的御用电工。反正潘师傅还是可以的，我弄电的话都找他，也很放心。现在是下午的2点20，大家看看室外的温度，今天的成都只有11度，好冷啊外边。待在房子里边没啥事儿干，因为外边一直在下雨，你看这个雨下的呀，不带停的。本来呢没想的这个弄这个空调改线会这么快，结果这么快就弄好了。但是呢现在这个外面又下着雨，所以说哪儿都不想去，就在家里边待着吧。干啥呢？玩玩电脑。嘿，来吧，玩玩电脑。困了就在那个床上睡一下。肉左已经睡进去了，因为我们懒得去把那个长裤给翻出来，所以说我们2口子都在短打的，太冷了就钻到被窝里边去了。这个天气开采暖又太过了，是吧？所以说就躲在被窝里边是最暖和的。诶，指纹怎么开不了呢？终于是停雨喽，开始干活，干活喽！哦，这外边冷的嘞！我家里边买了2罐这个，我就想着要带过来，结果忘了。然后我们在这个京东上面又重新买了1罐。是啊。看掉了。掉了，踩的太有用了。咱们这房车里上面还有一层。在当地上。哇，终于是弄完这一面了，看着就干干净净的了，可以吧？我们再去弄另外一边。
好，我们把这个老旧的这种贴纸啊，我就已经提前的给它吹掉了。现在上面的话留下的就是胶，我们只需要拿这个来除胶就行了。好了，我们弄好了，把这上面的还有下边的全部弄了。这个地方呢，我不太想弄，为啥呢？因为我们是沿着这条黑线去走的。一擦的话，那个除胶器肯定会伤到这条黑线，到时候这条黑线一脱的话，整个车就不好看了。所以说就将就吧，这几个贴纸也还行啊，留在这里。然后我们把前面的也都弄干净了。之前这儿有一个角标，给它弄了。这个涡轮增压还挺好的，到现在一点都没有这个老旧的那种迹象，就和当时新的一样。这个也是没有，然后上面的都还好，贴到车身上的都会旧一点，然后贴到这上面的都还好，没怎么变。然后这边有个五角星，也给它取了。OK， 咱们这个大白就彻底的白白净净了。